左放右放，然后再第三次左手腋下打开。好，你不急哦，你整个的量要经过从你的子宫、膀胱到你的小肠，然后再到你的颈椎，然后再到神经，再到臀部的肌肉，你都一一的要观察，然后再沿着脚左放右放。好，我们要来到我们的髂骨的左手臂下打开。好，针对我们的右髂骨，一样的再想一下，这能量经过你的大肠有没有阻力？哎，到你的升结肠，到你的臀，到你的髂骨，到你臀部的肌肉，小腿、脚，左放、右放。好，再来做髂骨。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对准你的右髂骨。好，往下走到你的右足膝。好，再到你的右大腿。好，确认一下你的右膝关节，左放、右放。好，再来左手腋下打开。好，一转手，我们骨盆腔的下方，我们的右大腿，我们都有受伤过，然后这些肌肉束啊，有萎缩的、钙化的。好，沿着我们的大腿，好，到了膝关节，到了小腿，到了脚踝、指尖，左放、右放。